女儿愿意让你们去吗？其实这个重心和关键不是你们想不想去，对吧？而人家女儿愿不愿意让你们去？愿意。愿意啊。嗯，特别愿意。小外孙多大了呀？3岁了。您为什么不愿意去女儿家帮着带孩子呀？反正也不用您干，您只要去那儿不就行了吗？因为我觉得他们年轻人有他们年轻人的生活，我们有我们的生活，还是我觉得自己住着舒服，自己住的自由。哦，不如自己家住的舒服。为什么呀？不是也不干活吗？你不干活，你毕竟人多呀，还有那小不点在家天天给你烦着呀。啊，我在家我这样，我想就是躺着躺着，我想就是坐着坐着，对不对？你说你在那儿就不一样，有女儿有女婿的，对不对啊？你就没有那么自由了吧？不自由，那就让他回家自己住呗。还有一回是我回家了以后，他打电话回去了，他说发水了，发水了，我就回去了。我说怎么回事啊？他说我当时开的时候停了水了。后边等再回来买菜，回来以后了一看见屋里就是厨房啊，嗯，满地全是水，心大啊，是，就是什么事儿也不上心，你让他独立干点嘛，他什么也干不成。所以你们是不是这个结婚30年来，算是第一次这么大规模的爆发战争？对啊，为一件事达不成统一的共识，对，是吧？现在从有了矛盾以后哈、啊。天天这么着给我找事儿啊，什么抽根烟也。他找您什么事儿啊？有一回我在阳台抽了根烟，一进屋，人家把我给轰出来了。人家说你刷牙去，洗澡去，弄得身上味儿呼呼的。我这个抽完烟需要刷牙？没有啊，现在需要了。现在需要了，明白找事儿吗？啊，是找事儿吗？他抽烟太多了，这么30来年了。您现在是意识觉醒了，并不是为了挑他的毛病，是吧？对呀、啊。女儿不在了，是不是都觉得空落落的？是。你过去不是也没带女儿吗？就是心里空的话，家里少一人。是那么回事吧？打算怎么办呀？我想让一步呗，你陪着他不就得了吗？我陪他孩子了，人家小朋友需要您照顾吗？那需要。您确定是您喜欢孩子，还是人家需要您？那边也需要，他们经常打电话啊、哦，经常打电话求援啊。那您就去呗。你去他不去，他不去。你让他成长成长呗，让他也吃点苦呗。成长，你光给你添乱了，不放心是吧？对，咋整啊？你得画个道出来啊。这根本就不是他说这样、啊、他原来他嘴边这话就说是你别管了我来吧，我说干什么，他说你别管了我来吧。你像有一次他做饭、啊、我说我给你帮忙吧，你别管了，我说我看你天天这么辛苦，我说干帮你不干不了，最起码包颗葱包个蒜总可以吧。嗯，我就给他包了根葱，包了根葱，那个葱头那可能就不太好掰，我一掰给掰的多了，他说我你浪费多少呀，你净给我添乱，你走吧，躲远点吧，哪哈你该干什么你干什么去吧。所以不是您不愿意干，是他看不上您干。对。